相信就是媒体工作者，那我们那一天是要去24小时的跟着这些选手拍摄他们的跑步的过程。哇、wow. ！那因为不可能铁人工作24小时嘛，那我就跟我的同事一起分配。那在凌晨的时候，其实比较没有那么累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可以轮着睡觉。那时候我还记得是冬天，好冷，又下着雨，然后对凄风苦雨，我就想说我很贴心的请同事先去睡，说你先休息。那凌晨5点的时候我打给你，要记得跟我换班哦。啊、wow. ！然后凌晨5点的时候我就打给他，想说终于可以换我睡了， yeah. 我可以休息一下了。Oh my.怎么打手机他都没有接，哇，太聪明了。这24小时我就看着太阳升起又落下，就是来阴的。对，没有这样就算了，我觉得同事累我可以接受，但我不能接受是后来我说我怎么打给你都没有接电话呢？为什么没接？对，很奇怪对不对？他说哦，没有，因为我梦到闹钟响了。哦，在梦里面把它按掉。对，你的同事应该不是林志杰吧？哇，那冲击起来，那这跟尿床一样。来，一定的雨婷，雨婷。有一项比赛叫做东吴超马，相信大家应该都有听过。有。比赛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都会跑24个小时。哇哦！对，就是疯了。早上9点跑到隔天的早上9点，然后比谁跑得最远。谁比谁远？当然选手很累之外，相信就是媒体工作者，那我们那一天是要去24小时的跟着这些选手拍摄他们的跑步的过程。那因为不可能铁人工作24小时嘛，那我就跟我的同事一起分配。那在凌晨的时候其实比较没有那么累的情况之下，我们可以轮着睡觉。那时候我还记得是冬天，好冷，又下着雨，然后对凄风苦雨，我就想说我很贴心的请同事先去睡，说你先休息。那凌晨5点的时候我打给你，要记得跟我换班哦。啊，然后凌晨5点的时候我就打给他，想说终于可以换我睡了、yeah. 我可以休息一下了、oh、怎么打手机他都没有接，哇，太聪明了。这24小时我就看着太阳升起又落下，就是来阴的。对，没有这样就算了，我觉得同事累我可以接受，但我不能接受是后来我说我怎么打给你都没有接电话呢？为什么没接？对，很奇怪对不对？他说哦，没有，因为我梦到闹钟响了。哦，在梦里面把它按掉。对，你的同事应该不是林志杰吧？哇，那冲击起来，那这跟尿床一样来阴的。我以为我起来尿尿。对啊，我以为我没有。哎，正嘞，那个安利杯美女如云呢，那个撞球赛啊。哦，对啊，很多。我那个状况其实跟那个于婷有点像，然后他是同事睡着，我是在我旁边的那位球评睡着。球评睡着。对。不是不是他，不是他，没有人说你，我跟他是搭档班，也会怀疑到你啦，因为你看起来很像很想睡。不过这个撞球比赛，我猜这个三位主持人应该都有听过，就是安利杯，因为每年的那个美女国外的都会来，包括像什么车友兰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韩国车友兰，穿最爆的，性美，对，对对对，那都美国老外啊，穿的就比较华丽一些。然后我跟他播球呢，播到那个球赛之后，我就发现说他怎么有一段时间没讲话，但我看着那个球形，我没有注意到他，我一转过去。去看他，他眼睛是闭起来的，入定，对，他眼睛闭起来的，然后没有张开，我就知道啊，他睡着了。哇！然后我就想说，我不能够叫他，因为他是前辈，他是资深的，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就故意把这个球，比如说3号球要做4号球，这个球4号球一颗星做到底带，故意讲大声一点，故意讲大声一点，非常厉害，非常厉害，这个叫不醒的啦。可是他醒了，没有没有，你不能用这个叫，这醒了还是会再睡。对，那个顶多撑5秒就在下去。必须要用一个他听了会觉得有兴趣的，不要突然间哦，要3号要掉到这个底弹，你就在旁边。该不会？阿萨拉比斯塔贝贝。喂，打错了，太高了，全没打的时候。现在在播什么？播什么？我们在播撞球。安利杯吗？没有，我最厉害的是他被我叫醒之后，他就说这个球。这个球应该要就继续接着讲下去了，所以资深的前辈对还是很厉害，他就继续接着把它分析。对，因为撞球都是直接多无聊，一直 take 那个桌面嘛。对对对，而且又很安静。你在比赛的时候，你旁边不能够闪光灯或者是有手机响，不行，真的可以，所以真的会很容易不小心睡着。对啊，而且感觉像和尚敲木鱼，偶尔还咚咚咚咚，太好睡了，很舒服。就去了，对不对？18、19岁的时候，其实还不是很红的。他刚开始未来开心，对对对，我们就注意到了，我们深耕底盘，在你的鼓励之下，对对对对对，还有今天的成就，对。然后那个
时候呢，我们到了他的家乡故乡高雄，那高雄人都很热情，哎、欸，我跟他一起吃冰，哎、欸、哎，真的还有徒有真相，哎、不只是他们吃冰，还有吃冰，也太可爱了吧、欸！但是目前吃苦的是最厉害，对对 对, 對、啊，不是吧？那是黄以琳吧？不是，用别人那个很像八两斤啊，不是，没你人家青涩的时候，那还青春啊，对，可爱哦。去高雄，那因为他们家人也都很热情，高雄人嘛。那我们那时候第一次去采访，结果带爸爸就很热情的请我们吃了牛排。采访完工作结束很开心了。那本来很顺利的回到台北，却发现我那个拍摄放拍摄带的那个硬碟，坏了，完了，画面都不见了。对，那我想说怎么办呢？后来就只能厚着有吃到牛排了，厚着脸皮打给戴爸爸说，哎，不好意思哦，戴爸爸，因为我们那个硬碟坏了，所以可能要再下去重新拍一次。哦，结果戴爸爸就说，好啦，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知道你爱吃牛排哈。以为你教他，我们高雄人就是很亲切、热情，怎么样都好。一个蛮铁齿的故事，因为前面都跟你讲说，哎，最后他们这个撒下海带的时候呢，这个你有可能会遇到很激烈的这种庆祝的这个状况，然后后来结果真的，哎，海带撒下来之后呢，那个导播就说，哎，伟成，你跟着他们一起去这个休息室。其实之前摄影大哥就提醒我，就说，哎，你要带雨衣进去。对，我想说不用嘛，这么大的场面。我西装买新的，皮鞋买新的，所有东西都是新的。一进去，所有的球员跟疯了一样。对，还不是只有香槟、红牛饮料啦、宝矿力啦、书跑啦、冰桶啦，全部哇，这样泼，整套贵州海料料，这是一个最惨痛的经验。这五位亲爱的同业，你们认为我是反指标吗？哎，是啊，当然是啊。糗爷啊，制作人正反了，他们发错了，都叫糗爷了，糗爷糗爷。其实你看哦，你们刚刚讲的，如果你们把棒球赛认为节奏打得很快，它就会变慢。嗯，我觉得你们五个都是反指标。你也有这种经验啊？啊，两年前松山高中在HBO 高中联赛输球的时候，哎，松山高中的中锋叫孙思瑶，他后来到美国去念书，哎，他特别在脸书丢我，他说大哥。我听说今年你预测我们会夺冠，哎呦，但是最终我们输了。哦，你为什么要乱讲？还这样撕你啊？其实我跟他还算，其实我跟他还蛮好的，他也是开玩笑。对对对，他也知道他们自己打不好。结果隔一年，我预测南山高中可以夺冠，结果呢？很抱歉，松山高中夺冠了，南山也在。哇，真的是反指标，所以。这个也不能说他是糗爷，这个名字不好听，以后就叫他乌鸦。乌鸦更直接一点。我挺南山，南山就挂，这南山就开始害怕。报告宪哥，可不可以让我说明一下？哦，你说，那是四强的 final， 你看我的脸是对前面的镜头，结果有个球迷呢在旁边偷拍照，其实我是拍的四张，结果南山输了之后，他把这张泼出来了，结果我被摘章了。他是后面是有故事的，哦，张取义了。可是你 NBA 也有啊。你 NBA 也有 NBA 对 NBA 他也有，哇，你这个历史太可怕了。对，而且影响是不止国内，全世界，天哪，东方神秘力量。球员你也遇过这种啊？最痛苦的是什么？是在赶时间。哎，像我有一次就是要去当球评，我住台北，我住士林，从士林到内湖，我开车开了90分钟到不了。怎么可能？真的就是到不了。我在上建北高架桥的那个重庆北路交流道等了40分钟，然后进内湖又等了30分钟，所以光这个就凹掉了70分钟。我大概在开播前，因为 live 直播你不能迟到，所以我大概在开播前20分钟就开始跟执行制作开始在联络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应该赶不到，就堵在那里。那堵在那边怎么办？结果后来是主播一个人，因为镜头就只对着主播，旁边没有球评，他一个人在那边讲了5分钟。